我月薪3000，发工资的这天，我的银行卡显示到账了300万。我去找财务询问情况，财务却对我破口大骂：关我屁事！都是老板让这么发的。我没有多说，只是默默收集证据。直到1个月后，财务给我发来消息：哥，求你了，把钱退回来吧。张姐，这工资……别问我，都是老板让这么发的。张姐怎么一脸心虚啊？算了，还是先把钱的事还了，别到时候闹大了还要吃官司。不是张姐，我就是想问问小帅，这事儿你真的不能怪姐。我知道你向来是吃提成的，但是这次只给你发底薪是老板授意的。你要是想找，也是去找老板。张姐这是以为我工资发少了，找他是呢？张芳是老板的小姨子，所以平时在公司里也算是横着走的人。今天难得看到我这么心虚。我们公司都是按照底薪加提成去发，小公司底薪只有2000，提成按照项目的4%抵。我在这里干了5年，已经做到了项目主管的位置，一般1个月能到手5、6千。只发底薪是老板授意。张芳点头像捣蒜一样，不敢抬头看我。我几乎没犹豫，转身就进了老板办公室。王富贵看到我一点也不惊讶，似乎就是在等我找他。小帅啊，我正想着叫你过来谈谈。老板，您是想跟我谈谈工资的事吗？啊，对，你跟着我也有5年了吧？那你就应该知道，我这个人是很不愿意苛待员工的。要不是你每次都拖2个月才发提成，我真信了。最近公司的效益确实不太好，几个项目也黄了，回款还慢。你看咱们公司这租金、水电、人力哪样不要钱？念在你跟着我干了这么多年，有点情分在，我给你发的薪资还多了1000块的额外补贴。若不是我手机刚到账了300万，我可能听到这套说辞会十分感动。您的意思是，我还得谢谢您？小帅，你这是什么语气？你以为当老板是这么容易的事情吗？给你发3000是看在你人老实又听话，换成别人，我早就让他卷铺盖滚蛋了。我知道你嫌钱少，但是公司现在困难，你作为老员工应该多体谅体谅，而不是过来跟我抱怨。这点格局怎么继续当项目主管？我呆愣在原地，我没有想到老板会在心里这么想我。这意思无异于是在说我辛辛苦苦干这么多活，起早贪黑，连吃饭的时间都没有，还加这么多班，就只是为了拿个底薪。而且在王富贵看来，我还沾了他的光。老板，我没有抱怨的意思，我只是过来问问为什么。行了，我知道你怎么想的。我实话跟你说了吧，这次的提成全公司的人都没发，你也不用感觉心里不平衡，不平衡的应该是他们，毕竟你还比别人多1000额外补贴。我一下被这句话气笑了，合着克扣员工提成，王富贵一点没觉得自己做错了，还十分理直气壮。不是。就在这时，老板的手机响了起来，我识趣的闭嘴，他毫不避讳的接了起来。哎呦，刘总，您怎么有时间打电话过来啊？哎呦，我知道这事。行，那就在宝天，我来定。宝天酒店是我们这里消费最高的地方，基本上人均10万左右。这王富贵前脚跟我说没钱，后脚就要请人家去这种地方消费。我看着王富贵那盛气凌人的嘴脸，想起这5年他一次次的拖欠提成，画饼充饥，再对比他现在随手一挥就是几十万泰铢，一股火气瞬间从我脚底窜到头顶。我再给他最后一次机会，要是他乖乖将我们的提成发下来，我就不计较了；若是不能，那300万何去何从，我就真的要考虑了。等王富贵打完电话，他又换上一副盛气凌人的架势，看到我似乎还有些意外，我怎么还在这里的意思。老板，其他时候我都不着急，可就今天不行。今天家里人刚住院，这住院费、药费杂七杂八，算下来不少钱。您也知道，我平时不攒钱，现在手里也没什么积蓄，就等着我发的这点工资呢。小帅啊，你这个事不是我不想帮你，咱们公司也是有难处的啊。而且给你发3000这钱也就够你救急用了。你们年轻人就是浮躁，攒不住钱，真到用的时候就开始忙活。老板，您真的不能通融？林小帅，这工资已经发了，你再在这里胡搅蛮缠也没有用。你现在赶紧干活去，这个月要是完不成业绩，别说提成，底薪你都拿不到。见王富贵是铁了心不打算发钱，我也就没什么好犹豫的了。这300万王富贵算是要不回去。不过为了防止事后扯皮，出了王富贵的办公室后，我立刻去找了一趟财务。张姐，这次的工资，老板说我有额外补贴，您能帮我开个收据或者写个确认单什么的吗？避免之后有误会。张芳看向我的眼神仿佛是在看傻子，但他又怕我追问提成的事。不用，老板说了，多出底薪的就是给你的额外补贴，你收着就行了。我点点头，将录音上传到云端，又跑到卫生间里将公司对公账户转账300万的记录截图、录屏、转账时间、备注工资的细节一个不放过，将这些备份到手机、云端和 U 盘里，还特意打印了2份纸质版，打算一份锁家里，一份锁办公室。王富贵这个人小肚鸡肠，若是让他知道了张方悟给我转了300万这件事，恐怕就算有这些证据也不够，还得让他自己也掺和进来。我将报告放好，又敲了敲老板办公室的门。什么事？老板，刚才您说公司困难，还多给我发了额外补贴，我想了想，感觉心里挺过意不去的。要不我写个承诺书，以后更努力干活，帮公司冲业绩。不用整这些虚的，给你发额外补贴，就是因为你小子跟我干了这么久，也算有点情分。再说了，只要给公司出力，我都看在眼里，给你点补贴也正常。将这段话也存入云端后，我悬着的心放下了一半。
剩下的就是要考虑怎么分配这笔钱。这300万肯定不能一下子都存起来，保险起见还是分成3笔。接下来的时间，我开始将资金细分。第一笔100万，我买了银行的短期保本理财，并且留存好了购买凭证，备注个人理财。这么做可以有效证明这笔钱是合法管理，不是挥霍。第二笔100万，我将其转到了父母的账户中，备注给父母的赡养费用，还让父母在当地银行打印了存款证明，同时录了一段和父母的视频通话，留下资金用途的证据。第三笔100万，我没有动，将其留在了自己的银行卡里，用于日常消费，并且特意保留了每一笔的消费凭证。这下就算到时候王富贵发现了，也不怕被追责了。这件事后过了2天，王富贵那边都没什么动静，直到周6休息的时候，一大早我就被手机铃声吵醒。您好，哪位？林小帅，你竟然盗窃了公司300万，我真是瞎了心，竟然还给你发额外补贴。你现在立刻马上把那300万还回来，那1000块就当我赏你的，然后立马从公司滚蛋。盗窃？赏我的？还让我滚蛋？王富贵，喝点马尿，你是心高气傲，但惹到老子算你生死难料。我告诉你，这钱是你欠老子的，老子凭什么还？林小帅，你说什么？王富贵没想到我会这么说，一时间被气得说不出话来，憋得脸通红。而我也不打算跟他废话，直接将电话给挂断，并打开了静音模式。就在我美美的睡到中午才起床的时候，手机上的消息已经炸了，忽略王富贵打来的10几条电话和99家的消息，剩下的还有公司群和公司同事发来的消息。小帅哥，王胖子群里说的是什么意思？为什么让我们找你拿提成和奖金？小帅主管，我的提成和奖金今天能发给我吗？我急着用。小帅，我的提成已经好几个月没发了，老板让我都找你要，我不要奖金了，光给我提成行吗？诸如此类的信息还有很多，我也懒得打开群里的消息，不用看就知道他们肯定是被王富贵当枪使。糗哲，王富贵不会以为让公司这些人给我发几条短信，我就会把钱还回去了吧？反正他们也不知道我租的房子位置，总不可能直接找上门来。然而我的确小瞧了王富贵的威力，他除了在公司群里造谣我拿了大家的提成和奖金，还花钱买了水军，开始在网上造势。原本这件事情的影响不算恶劣，大家都只是当个乐子看，毕竟火没烧到自己的时候，谁都不觉得烫。然而故事的转机就出现在王富贵竟然将我的个人信息透露给了水军，我的照片、手机号、身份证号等等。小帅哥，你看热搜了吗？王胖子给你挂网上了，还说你捐款跑路，又配上了职场白眼狼侵占公司巨款，拖欠同事提成的标题，现在已经在本地论坛和短视频平台疯狂扩散了。王富贵伪造了他与我的聊天记录，将我设定为了一个捐款跑路的小人，而他自己则是一个为人为民为员工的好老板形象。王胖子说你盗窃了公司500万，小帅哥，我不相信你会干这种事儿，一定是王胖子诬陷你的。秦山算是公司里跟我最合得来人了，此时他站在我这边让我很感动，但是防止他事后会受到牵连，我还是拒绝了他的好。秦山，这件事我已经想好了怎么解决了，公司那边这几天我就先不过去了，需要你帮我看着我的工位和柜子，不要让他们乱动就行。挂断电话，我正想仔细研究一下王富贵花钱买的舆论，结果手机上又显示有来电。您好。你好尼玛，你个臭不要脸的东西，竟然盗窃公司500万，你还有没有点良心？说公司是你家，你还真把公司当沙发，骗子！我面无表情的挂断电话，结果没过多久又显示来电。你怎么好意思拿着钱消失的？这可是人家的救命钱，你的命是命，大家的命就不是命了吗？你偷大家的钱就是在偷大家的命。又来个展示绕口令的。在这之后，我不断被陌生的骚扰电话，不是来骂我的，就是来展示才艺的。很明显，这些人都是王富贵雇来的。对此我并不觉得有什么，这样只会越来越让我感觉这300万我拿的心安理得。我将这些骚扰电话通通录了音，包括在大眼上参与辱骂造谣的人，我全都将他们记录了下来。大家早上好啊！公司的人看见我都是一脸便秘的表情。我这刚跟秦山说完话，王富贵跟张芳就大喊着跑了过来。林小帅，你这个狗东西还敢来？我有什么不敢来的？大家这不是都来了？从秦山那里我得知了王富贵将他们昨天就叫来加班了，所以大家看我的眼神才怨恨交加的。而我什么都没说，只是让秦山在一旁打开直播，将这一切都记录下。林小帅，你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张芳给你多赚了钱，你竟然瞒着不说，我让你还你还不还，你是不是不想干了？老板，您不是说让我滚蛋？我这不就是打算收拾东西滚蛋的？你不用在这跟我和稀泥，500万，你现在立刻马上一分不少的还回来。明明只给我误发了300万，却让我还500万，500万！老板，你说什么呢？我怎么听不懂啊？林小帅，你不用在这装傻充愣，我看你就是故意的，早就惦记上公司的钱了，一个月给你发着工资，供你吃供你穿，你他妈还敢卷款？老子就算是养一只狗都知道分老子一块骨头。小帅，你把钱退回来好不好？你也知道姐还有孩子要养，这钱是姐发错了，姐跟你说对不起。老板，当初是你自己跟我说这是给我的额外补贴的。额外补贴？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配拿300万的补贴吗？就你一个月干的活那狗都能干。我看你就是一直处心积虑想着偷公司的钱。现在给你2条路，要么现在把钱转回来滚蛋走人，要么我报护卫队抓你，让你蹲大牢。
这辈子都抬不起头。这些话像针一样扎在我的心上。我脑子中闪过自己曾经为了赶项目连续加班1周，结果因为低血糖被同事送进医院。想起王富贵拍着胸脯承诺的那些奖金绩效，最后都变成了轻飘飘的一句公司现在没钱先欠着。又想起自己省吃俭用麻辣烫都只敢1个月吃1次，王富贵却开着豪车带着名表，还对着他们装。你他妈笑什么？老板，你当初可是自己……你还敢录音？大家都听听，都看看，这个林小帅表面上老实巴交的，背地里把大家的提成都昧下了，还想要伪造录音陷害我。这种白眼狼就该被千刀万剐。是不是伪造的？也得听了才知道。别以为你的那点小伎俩，所有人都会上当。我让你录，让你在公司搞阴谋诡计，今天不给你制服了，我就不姓王。我不是故意的，不是我。我感觉头上一热，众人看我的眼神就变了，直到我抬手摸了一下，看到自己一手的血才反应过来。这都是你活该。密码多少？老子自己赚。王富贵，你是不是以为所有人都应该听你的，按照你的想法行事？你就是天，你就是神。林小帅，你嘟嘟囔囔什么呢？密码？老子问你，你手机的密码是多少？不用整这些虚的，给你发额外补贴，就是因为你小子跟我干了这么久，也算有点情分。再说了，只要给公司出力，我都看在眼里，给你点补贴也正常。录音声响彻整个办公室，原本嘈杂的议论声瞬间停了下来，所有人的目光都从录音笔上转移到王富贵身上。这件事，王老板你是知道的？你放屁！老子……王富贵刚想狡辩自己只给了我1000补贴，突然意识到了什么一样，猛地伸手指向张芳。是张芳跟我说，你这个月业绩突出，让我给你发点补贴。我哪知道他竟然多按了几个零。王富贵，你怎么能这么说？当初明明是你跟我说。你放屁！明明是你办事不力，现在还敢推卸责任。王富贵生怕张芳再说出什么异版，转头对着同事们大喊：大家别信他的鬼话，林小帅就是想吞了公司的钱。咱们公司的500万里面可是包含大家的提成，你们已经几个月没发提成了吧？今天谁能让林小帅把500万还回来，我就给谁把提成发了，还有奖金。有几个被拖欠提成久了的同事被这话煽动了心。林哥，要是你真拿了公司的钱，就先把我们的提成发了吧。我妈还在医院等着钱做手术呢。还有我的，我房租都快交不起了。王总说钱在你那儿，你就先给我们结了呗，剩下的事你们自己沟通。看着这些昔日里说说笑笑的同事，此时都一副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的模样，我并不觉得难过，我只觉得他们被王富贵利用的模样让人很惋惜。把手机给我。密码？你要是不给我，我现在就带着你一起从楼上跳下去，谁都别好过。王富贵看了一眼我头上一直不断流淌的血，还是没打算跟我降下去。首先，大家看清楚，公司对公账户只给我找了300万，不是500万。众人纷纷凑了上来查看我手机上的照片。王富贵先是一愣，又想气急败坏的抢手机，却不知道被谁伸的脚绊倒在地，摔了个狗啃屎。其次，这上面的备注就是工资，并不是我道歉，也不是大家的提成。老板说了多出底薪的，就是给你的额外补贴，你收着就行了。这2段录音和转账截图，相信在场所有人都听清楚看清楚了。那么线上的朋友们看清楚了吗？我这话一出，除了秦山，在场所有人皆是一愣。小帅主管，你是流血过多产生幻觉了吗？什么线上的朋友？从刚才开始我就在开直播，毕竟这件事可是老板一手策划起来的。不是我去，这事竟然有反转，没想到人肉了这么久的哥们竟然是被冤枉的，这老板也太恶心了点，发300万喊500万，这是还想自己闷下200万。怎么500万是钱，300万就不是钱了吗？难道私吞300万就反转了？这老板不都说了，里面还有人家的提成。老铁们，现在关键的问题是，这是公司对公账户转出的，还备注了工资，而且这位小帅哥也跟老板和财务确认过了，多出底薪的部分属于额外补贴，那么这就不算是私吞了。不是吧，不是吧，这年头不当得利都有人写，就算这样，这钱本来也是公司的，也不是他个人的啊，理应归还。我看着上面的弹幕，舆论虽然没有完全反转，但是已经有一部分人开始站在我这边。我举着手机打开跟王富贵的聊天记录，这300万我拿着一点都不感觉手软。5年来王富贵不止一次拖欠工资，这都算轻的。大家看，大前年3月王富贵说建材项目给我5万的提成，我辛辛苦苦加班加点了1个季度干完了，他跟我说因为对方汇款会晚了1天，所以提成作废了。前年10月他承诺的季度奖金到现在我也没见到。还有去年5月他说公司周转不开，需要先垫付一点钱，我东凑西凑给他凑了50万，而这之后他却再也没提过这件事，这其中还不包含一些小钱。到现在你们还觉得是我私吞公司的钱吗？这明明就是拿回属于我自己的钱。不少同事被我说动，看向王富贵的眼神直接就变了。王富贵见状激得跳脚，直接抓起桌上的文件夹就朝着我砸过来。你少他妈在这里胡诌八扯，你们别相信他的鬼话，都是他瞎编的，赶紧给我把钱还回来，不然谁也别想离开这里。文件夹砸在我的胳膊上，疼得我倒吸一口凉气。我深呼吸了一口气，拨打了护卫队的电话。护卫队同志，有人恶意诽谤我，
侵占公司财产，动手打人，现在还限制我的人身自由。林小帅，你等着，我一定会让你在这个城市待不下去的。他还恐吓威胁我说我会在这个城市待不下去。护卫队速度很快，几分钟的时间就赶到了现场。怎么回事？护卫队同志，就是他让人给我害成这样的。无良老板拖欠工资还殴打员工，真有这种事？不，没有。护卫队同志，他胡说的。不管怎么样，看来都需要2位跟我们走一趟了。护卫队同志，你们看，这些都是我整理好的证据，无论是王富贵答应我的奖金，还是本就属于我的提成，证据都在这里。我将这几天整理的信息全部交给了护卫队同志，并且将刚才的直播回放也一并打包交给了他们。护卫队同志，这件事情完全就是个乌龙，就是我们这边财务发错了工资，我也只是想要回这300万，而且本来这钱他就不属于林小帅啊，您说对吧？护卫队同志查看着我交上来的证据，又看了一眼王富贵。那这些奖金、提成和林小帅垫付的钱呢？他胡说的，那些提成是因为他根本就没达标，当时糊弄我的，垫付的钱也早就用奖金抵扣了，但是这300万是他故意诱导张芳转的，这是犯罪。故意诱导？张姐，你说这是你故意诱导，还是发错了？张芳此时缩在角落里，突然被我点名，整个人都懵懵的。是发错。张芳，你想清楚再说。护卫队内部的大声喧哗，坐下。是，我就是提醒他别乱说。是诱导。张姐，这里是护卫队，你的一言一行都会被记录在册，你自己想想清楚了再说。一旦护卫队调查发现真相与你说的不一样，很可能会留下案底的。张芳听到我说的话，瞬间脸色变得煞白。他家里孩子正在念高中，一旦留下案底，就会影响到下一代。林小帅，你少在那儿放屁！护卫队同志，他威胁群众，他现在就是在故意诱导。好了，你们2位都把嘴闭上。张芳，你实话实说，你打给林小帅300万到底是发错了，还是受到什么人的诱导？受谁诱导？是发错了。这句话像一记闷雷，炸得王富贵瞬间面如死灰。他刚想拍桌子反驳，被护卫队同志瞪了一眼制止，只能悻悻坐下。林小帅，你说王富贵拖欠你的提成、奖金还有垫付的50万，这些都有完整的凭证吗？有，手机上都有备份的电子文件，我和甲方对接的邮件记录，我垫付50万的银行转账流水，我跟王富贵的聊天记录等等都在这里，还有刚才的直播回放，里面有王富贵辱骂、殴打、威胁我的画面，以及网上他造谣我侵占公司500万的言论，我都有记录。护卫队同志，那些邮件都是他伪造的，转账流水说不定也是他自己伪造的，聊天记录也能剪辑，他就是想用这些假证据吞掉公司的300万。原来你知道聊天记录可以剪辑，那看来你在网上发布的聊天记录是假，而你在网上散布我的个人信息可是板上钉钉的事实。护卫队同志将所有证据都如实记录了下来，又分别对我们3人做了笔录。几个小时后，护卫队同志给出了初步处理结果。关于300万款项的归属属于民事纠纷，不在我们管辖的范围内，建议你们通过诉讼途径解决。林小帅，叫了护卫队又怎么样？他们管不了这种事，最后还是要我们撕了。等我出去护卫队的大门，就找人弄死你。王富贵涉嫌殴打他人，恶意诽谤，我们会依法处以相应的处罚。什么？护卫队同志，我那是正当防卫。直播回放里我们看得很清楚，王富贵你恶意煽动舆论这件事，我们也在着手调查，请你配合。至于你被拖欠工资和垫付资金的问题，可以向劳动仲裁委员会申请仲裁。你给我等着，我就算倾家荡产，也一定要把你手里的这300万要回来。想从我手里要回这笔钱，简直就是痴人说梦。王富贵和张芳因涉嫌恶意诽谤和故意伤人被护卫队同志拘留了3天。王富贵出来的第一时间立刻请了公关团队在网上疯狂洗自己。大家看看，这些都是林小帅私下联系客户的证据，上过班的都知道这在行业里可是大忌。而且我听说林小帅早就觊觎公司的钱了，还故意诱导财务发错钱，之前的那些转账备注都是他自己伪造的。我是他前同事，他这个人小气得很，每天上班带一个5升的水桶接公司的水，喝不完就带回家。对，我也是他前同事，他上厕所都得把公司的卫生纸全拿走，还有公司的零食每次都很快就没了，结果全在他包里。更过分的是，公司打印机里的 A4 纸他也偷。因为王富贵的人傻钱多和所谓的前同事做伪证，一时间网上的舆论再次反转，原本支持我的网友又开始动摇。就算老板拖欠工资，也不能私吞300万啊，这是两码事。林小帅就是道德有问题。说不定可能真的是林小帅故意设局，就等着王富贵出错呢。果然人不可貌相，长得老实做的事可一点不老实。职场纠纷归职场纠纷，侵占公司财产就是不对啊，更何况也不是个小数目。而且王富贵说让他垫付他就垫付，既然能拿得出50万，干嘛还占着这300万不放手？看来王富贵一点教训没吃到，还是想着利用舆论将我扳倒。既然如此，那就通过法律的判决来证明我的清白了。我联系了之前找好的律师，正式向法院提起了诉讼，要求确认300万款项的归属，并要求王富贵支付拖欠的工资、提成、垫付资金及精神损害赔偿金。王富贵也不甘示弱，
反诉我不当得利，要求我全额返还300万，并且赔偿公司因此造成的损失。原告林小帅明知300万是财务误转，却故意隐瞒拒不返还，已构成不当得利，理应全额返还给被告王富贵公司。首先，林小帅在收到款项后，第一时间向被告王富贵确认，而王富贵明确告知该款项是额外补贴，有录音为证。其次，被告长期拖欠林小帅工资、提成及垫付资金，累计金额高达70万。最后，被告在发现款项误转后，不仅不反思自身财务漏洞，反而恶意造谣，煽动网上舆论，殴打、威胁原告，其行为已经构成了严重侵权。法官严肃地翻看着手中的证据，法庭上鸦雀无声，只有纸张翻动的沙沙声。秦山直播间的弹幕也刷得飞快，网友们都在等着后续。法官大人，这份录音存在剪辑嫌疑。王富贵当时误以为林小帅指的是正常的小额补贴，绝非是这300万巨款。至于所谓的拖欠款项，都是林小帅单方捏造，并无有效凭证。是否有剪辑一鉴定便知，我们已经申请了司法鉴定，录音为原始文件，无任何篡改痕迹。另外，关于拖欠款项，我们不仅有银行转账流水、工作邮件记录，还有2位被告公司同事自愿出庭作证，他们同样被王富贵拖欠过工资提成。严厉和周浩分别出庭作证，陈述了自己被王富贵拖欠款项的经历。王富贵坐在被告席上，脸色铁青，狠狠瞪着作证的人，嘴里还小声咒骂着。更重要的是，被告王富贵声称300万是公司的货款，但根据我们调取的公司财务记录发现，除了该笔款项外，有许多笔大额款项并未列入公司应收应付款项，反而被王富贵私下挪用的痕迹。你胡说！肃静。此外，被告还雇佣水军造谣，泄露林小帅的身份信息，动手打人，其目的就是为了逼迫原告无偿返还欠款，掩盖自己的财务漏洞和拖欠工资的事实。我方辩护律师将王富贵雇佣水军的转账记录、网上造谣帖子的截图以及林小水被打的验伤报告一并呈上。这些都是巧合啊！水军转账是公司的正常公关开支，验伤报告并不能证明就是我当事人所为。林小帅就是想借舆论造势侵占公司财产。法官大人，我还有一份关键证据。我拿出手机点开一段视频，是当初我给王富贵垫付50万的场景。小帅，多亏了你啊，这笔钱我会尽快还你，到时候再多给你20万的奖金，算是感谢费。视频播放完毕，法庭内一片哗然，王富贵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被告方，对于原告提交的新证据，你有何异议？无异议。庭审结束后，法官宣布择期宣判。秦山的直播间内，网上的舆论逐渐开始反转。不是吧，林小帅没有伪证全是有效证据，那不就说明就是王富贵有问题啊？这王富贵就是个骗子，资本家真是太鸡贼了。林小帅垫付钱还被倒打一耙。我看这300万就该属于林小帅，而且大家也听到了，王富贵涉嫌挪用公款。这么看来，这个王富贵的确太极端了。就算是300万，也没必要这么个要法吧？我感觉应该是只有300万是干净的。几天后，法院正式宣判。经审理查明，原告林小帅收到的300万款项虽是财务误转，但原告在收到款项后的第一时间向被告王富贵和财务张方进行了确认。被告方明确告知该款项为额外补贴，原告无恶意侵占故意的行为。而被告王富贵长期拖欠原告工资、提成及垫付资金，累计金额70万元，且在事后存在恶意造谣、泄露隐私、煽动舆论、殴打、威胁原告等侵权行为，存在严重过错。另外，在案件审理过程中，本院发现被告王富贵存在倒卖有价证券、偷税漏税等违法线索，已经移交到护卫队进行处理。听到判决结果公布的那一刻，我忍不住红了眼眶，旁听席上也响起了热烈的掌声。秦山直播间的网友们也顿时刷屏，正义必胜，罪有应得。不可能，这不可能，这怎么会被查到呢？假的，都是假的。法官大人，你不能信他的鬼话，那些证据都是他伪造的。倒卖有价证券是污蔑，偷税漏税更是无稽之谈。王富贵此时状若疯癫，眼神阴暗地扫过法庭上的众人，最终落到了林小帅身上，怨毒的像是要吃人。林小帅，是你陷害我，你早就觊觎公司的钱，设了这个局，等着我跳，我要杀了你。说着，王富贵就想冲过来扑向我，好在被身旁的法警一把按住。王富贵挣扎着，头发凌乱，西装的口子还崩开了2颗，一点也没有半分往日老板的体面。被告王富贵，法庭之上禁止喧哗，再敢扰乱法庭秩序，本院将依法采取强制措施。你们都被他骗了，他就是个白眼狼，我给了他工作，他却反过来咬我一口。这300万是公司的，是我的。被告反诉原告林小帅的不当得利，因原告取得款项时有被告明确承诺，原告主张该300万作为补偿，本院予以支持。你也被他收买了。上判决如下：一、驳回被告王富贵的全部反诉请求；2、确认原告林小帅300万款项未正当获得，不予返还；
3. 被告王富贵于本判决生效之日起10日内，向原告林小帅支付拖欠的工资、提成、先前垫付资金共计70万元及精神损害赔偿金5万元。4. 被告王富贵涉嫌倒卖有价证券、偷税漏税等刑事犯罪线索，由相关部门依法处理。看着王富贵狼狈不堪的模样，再看着大家为我鼓掌庆祝的模样，我的眼泪顺着脸颊滑落。我知道这不是委屈的泪水，而是释然，是解脱，是5年来的隐忍终于换来了公道的庆祝。庭审结束后，王富贵被护卫队当场带走。他路过我的时候还想要朝我扑过来，不过很快就被法警按住。小帅哥，恭喜你打赢了！多亏了小帅主管，要不我那几万块钱也要不回来了。谢谢你啊，小帅。要不是你先借钱给我应急，我妈她……我应该感谢大家才对。后续调查中，护卫队顺藤摸瓜查出王富贵倒卖有价证券非法获利，加上偷税漏税，涉及金额高达2300余万。他名下的房产、豪车、银行存款全部被查封冻结，用于补缴税款、罚款和偿还债务。最终，曾经风光无限的老板，为自己的贪婪和嚣张换来了10年单人豪华套房的牢狱生涯。